先把这个 Show Action Sheet 里面的替换图片这个项目给它去掉，暂时我们先只实施一个删除图片的功能，添加一个可以删除图片内容的方法，名字呢叫 Destroy Image， 接收一个 ID 参数。方法里面我们可以去用一下 WX Request 去发出一个删除请求。先配置一下请求的 URL， 请求的地址呢就是接口的基础部分，后面再加上一个 API Route Media， 后面我们可以再加上具体要删除的那个媒体内容的 ID 号。因为媒体内容不能放在 WordPress 的回收站里，所以我们在这个接口地址上面要加上一个 force 这个参数，把它设置成 true， 这样可以直接的删除掉这个媒体内容。请求用的 method 就是方法，使用一下 delete 这种 HTTP 的方法，表示我们要删除资源。在网站上面删除内容需要验证用户的身份，有权限的用户才能去做这些事儿。在请求里面嘛，加上一个 header， 添加一条头部，名字呢叫 authorization， 对应的值我们可以使用一个字符模板 barrier 空格，再加上用户的 token， 用户的 token 我们把它放在了页面上的 JWT 这个数据里面了， token 的具体的值就是在 token 这个属性里面。请求成功以后会调用 success 添加一个这样的成功的回调，一个 response 参数。删除了图片以后，我们可以在 images 数据里面去把删除掉的那个图片项目也给它去掉，添加一个 images， 它的值我们用一下 this data images 的 filter， 这是一个数组的方法，一个回调，项目的名字叫 image。 方法里面可以返回 image 的 ID 不等于被删除的那个图片 ID 的项目。下面我们再用一下 this set data， 重新的去设置一下页面上的 images 这个数据，再到 on long press image 里面去添加点东西。在这个 show action sheet 的成功回调里面，我们再用一个 switch， 判断的是 response 的 type index。 如果这个 type index 的值等于0，说明用户按的就是删除图片这个动作。我们可以呢去用一下 this 的 destroy image 这个方法，然后把要删除的那个文件内容的 ID 号交给这个方法，在上面我们再去定义一个 ID， 它的值应该就是 invent current target dataset 下面的 ID， 这个 ID 的值就是被长按的那个图片内容的 ID 号。 default 是默认的情况，我们在控制台上面可以输出这个 response。 再到模拟器上面，我们可以去试一下，选择图片，找一张图片，这个图片呢会上传到我们的网站的后端服务，打开 WordPress 的媒体库刷新一下，这里呢会出现刚才我们上传的这个图片。再回到小程序，长按图片，在弹出的这个动作清单里面，我们可以去按一下删除图片，页面上也不会再显示刚才选择并且上传的图片。再回到 WordPress 的媒体库，然后再刷新一下，之前上传的这个图片也从这个媒体库里面删除掉了。